有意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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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非常有意思。收音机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Candy， 欢迎准时打开收音机频道收听非常有意思的节目是在每个星期六的早上9点到10点钟的时候播出。今天在我节目当中呢，大家如果常收听我节目呢就知道呢，我对于各种行业别呢是非常有兴趣的。我常常呢就是去挖到我怎么会有这种行业别啊，什么东西我都没有听过的行业别啊。我最近呢刚好看到一个报道的时候呢，我又心想说天哪，在我的印象当中我是没有听过这样子的行业别耶，叫做森林疗愈师。那这个呢它算是一个职业别哦，还是叫做志工呢？我也不晓得，但是我就去搜寻到了美丽的森林疗愈师罗穗仪，来跟大家呢来介绍一下，他身上充满了各种芬多精的味道啊！哇，好特别的一个行业呀！我不用到森林里头去找他哦，他今天呢来到了我们的录音室。Hello， 欢迎穗仪。Hello， 千华姐好，还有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森林疗愈师罗穗仪。好，这个穗仪呢，她自己本身呢是在做财务的。是的，我的工作是财务工作。我可以想象，你知道吗？每天跟数字为伍的那种的压力跟烦躁的感觉，所以呢，是不是因为这样子抛开你的数字，想说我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呢，让自己的身心灵舒缓一下呢？是因为财务的工作是相当有压力的，我如果不适时的调整我的心情，我觉得我会爆炸。我这辈子都没有想过要做这个耶。我跟你讲，我有一个学期一个学程其实是念商的，而且还第1名毕业。我从高中开始就接触商，一直到现在，专科大学都是念商。那个是人生的，我那是人生走错路啦。然后呢，但是也没办法，就是反正我的那种好胜心，我一定要念到第1名毕业了哈。可是1名毕业之后，我一天都没有做过，我就去南洋街补习了。好，然后中间更好笑的一段是，在我每年要报税嘛，那个时候还没有什么网络上报税啊，什么什么什么的，我都不会报税，你知道吗？而且还说不会，其实也没有想要学，也没想要搞懂了。我就觉得我听到那种东西，我就觉得我头痛，你知道吗？我就心想说，算了吧，我不想搞懂了，我也不想学习，我就每次都把那个报税的一些资料啊，我就定时就丢给我的同学，由她来处理报就好。然后呢，已经到10几年之后，反正她老公每次都说快点寄来，要搞多久啦？什么什么这样子。好，然后到最后。这后来几年前就开始可以去国税局啊，或者是网络申报的那种，我才放弃他们夫妻，你知道吗？不然他们俩夫妻被我烦死，就刚好报了20几年有了这样子我完全就是不想搞懂这东西，所以我在想说，哇，做财务的真的是很不得了的那种压力啊！千华姐，你这样子勾起我小时候的回忆。你知道我国中的时候啊，跟我爸爸去国税局，我爸就拉着我去，然后我就看着那个国税局的小姐在帮我们家算那个所得税。我发现还蛮有兴趣，这个数字还蛮好玩的。后来每一年我都跟我爸去，然后到了高中，我可以帮家里报税了。然后等到结婚，一直到现在，我们家的税啊都是我在报的，我先生都不会。所以这是人生有些很奇怪的。你看你是有兴趣，我说我完全不想碰这样子对。可是呢，你在做财务的，我就说终究它还是你的本业，你的主业，对不对哈？可是怎么会去接触到森林疗愈呀？那这个森林好像又跟你的从小喜欢或者是生长的环境是有关系的。
是的，没有错。我5岁以前呢是生长在森林里面。你是那个神上的孩子，山上的孩子。对，我自我一有印象以来，我的影像，我的闭上眼睛甚至做的梦都跟森林有关系。因为我5岁以前在森林里面长大，从小跟着这些堂姐啊，我爷爷奶奶啊。一起去山上，不管是去摘果子，去，甚至去溪里面跟我奶奶去洗衣服、喂鸡呀、喂猪啊，然后呢，还有去采一些野果子，那都是很快乐的景象。所以森林对我来讲是一个感觉像回到家一样的沉稳的地方。所以当我知道有这个森林疗愈师的这个认证制度的时候，我是抢第一个报名的。你看这个森林其实我是城市长大的孩子所以呢，我们一般也在城市当中也没有看到什么所谓的森林你不能讲说，我小时候还没有待森林公园而且那个森林公园跟那个森林其实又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啊？我们顶多就是可能看到一些的树木类似像这样子然后呢，可是你当然在童话故事里头，就是我们小时候听的故事书里头，都觉得森林对我来讲，它就是一个好神秘或者是很诡异的地方然后或者是好像晚上也不太能够去，就觉得有点因为黑，因为暗，对，因为黑，因为暗这样子那你当然后来稍微长大一点，你就觉得那森林有很多的芬多精啦，很多的绿色啦，有很多的树，高耸如林的那种树木什么这样子，就觉得它又是另外一个美丽的风景这样子。可是基本上，如果你不去旅游旅行，或者是不踏足森林的话，好像森林对我们来讲，好像又有一点点的遥远的感觉这样子可是你却是因为从小就在那样子的环境中长大，又喜欢，然后所以谁会去注意有什么森林疗愈师的考证因为这也是才新兴没多久的，是不是？对，因为这个林业保育署，我们是2021年才推出这个森林疗愈师的认证制度。但你为什么会看到？你没事逛林业署不是，谁没事会去逛这种因为我是林业保育署的国家森林志工。那你是因为先有兴趣去当志工？对，因为志工他所谓的志工就是在森林里面带领游客来做导览的工作。好，那所以因为我从小在森林长大，我喜欢到森林。那我46岁的时候，刚好有一个机会可以考这个国家森林志工这件事情，然后我就考进去了，然后开始1年的训练，然后再开始做志工的工作。然后一直到林业保育署，它有这个森林疗愈师的认证制度，我刚刚看到，我当然是眼睛一亮，马上就报名啦。因为这是我喜欢的森林，然后又可以在我森林里面，在我喜欢森林里面去发挥，所以请问一下，那个志工森林志工是有限定地区吗？就是限定森林吗？还是说其实你们可以有关林业署的各个地方其实都可以带？就像这个导览员有没有？他可能比较是固定的，假设他是故宫导览员，他就是故宫嘛所以他是有固定的森林吗？林业保育署目前有19个国家森林游乐区，我现在目前所任职的是新竹分署，我们有8个分署，我是新竹分署所以那新竹分署有多少个森林啊？哇，它又多了。千王姐有听过内洞国家森林游乐区吗？没有。满月园有，满月园不在三峡？对啊，是啊，是我们新竹分署的范围OK， 还有东眼山在复兴乡，拉拉山有也在复兴乡，再来就是观雾国家森林游乐区。还有一个是我们台中的那个叫做什么？突然想不起来它叫什么。那请问一下，就说你在当志工的时候，是比如说你说你们辖下有8个森林游乐区嘛，对不对那这8个是你们都要去带吗？还是说其实是可以专属？不，你是8个都很熟没有到8个啦，内洞、满月园、东眼山、拉拉山、观雾6，还有一个第6个。没关系，那就是说这几个都要很熟的吗？还是说其实是专属于某一个山的？这个是属于新竹分署的范围。对，那我们都可以任意到这6个地方去当志工。那你今天想要到哪里，你就登记到哪里，你只要完成训练。那你当时候呢？
你当时在哪里当？还是你6个都跑过？6个都跑过啦。那不是每个都要很熟？因为每个特色，内洞的特色就是瀑布嘛，然后东眼山的特色它就是柳杉树海，然后拉拉山就是神木嘛，观雾就是有一些，因为观雾的海拔大概是2000多，它混合阔叶林跟针叶林，也是有它的特色的部分。我们只要抓住每个游乐区的特色，还有它的人文历史，稍微记一下，然后看到一些植物跟游客们做介绍，这样就可以了。所以那个走森林，刚刚对于刚刚给他照卡的丢啦，因为我就该去森林的啊，我只要有时间我就会往森林里面跑。可是我还有另外问题，其实通常如果这样的话，就是基本上你的脚程跟体力要非常好，不是吗？基本上我们在带团的时候不会走很困难的路线，我们都会走一些很平稳的路线，因为我们有时候可能带到70、80岁的老先生，或者是甚至于小学小孩子的，我们不会走很困难的路线，都是走一些大众的路线，所以跟体力还好除非你是遇到一些登山团队，像东眼山，他可能登山团队他要求要走到最高1212公尺，那个有落差，那个就需要体力。那做志工跟在你考上的那个疗愈师，对不对啊？那疗愈师他其实是要考证照的嘛？是的。那这个证照，他大学校到底考哪些的术科还是学科啊？你要对森林有多大的认识，还是说那些树木都要有各个树种不一样的认识啊？其实我觉得森林疗愈师跟国家森林志工不一样。对，志工它是导览的部分，就是常常看到就是一直在讲话，导览的时候游客不讲话，然后我们这个导览员就一直介绍说这里是哪里，这是哪里。但是森林疗愈课程又不一样了，它不是导览，它是做引导的部分。我们会在各个活动设计里面做一些五感的体验，去引导你融入在这个自然环境里面，去感觉到这个环境带给你的身心的舒缓，沉淀的部分是2个是不太一样的。对，那所以当时候在考这个认证的时候，对不对？因为它毕竟是新兴的，大概3年多的时间左右，所以它必须要怎么样的准备考什么呢？在我们的招生简章，森林疗愈师的招生简章上面有写，你是第一个，你是森林系，或者是园艺系、心理系，或者是医学系啊？还有限定科系？意思说我广电系我还不能哦？没有，这个是前面，那你要看到后面。然后呢，后面最后一条它有写，只要年满18岁，对森林疗愈有兴趣的大众朋友们都可以来参加来报考啊。所以前面的写什么好玩的？所以我也是后面符合18岁，然后对森林疗愈有兴趣的啊，他就是要广招这些大众来当森林疗愈师。那考什么东西？我们要有90个学分才能够拿到这个证照。那有60个学分是线上课程，它分成4个大模组。第一个模组是森林疗愈，第二个模组是我们的身心健康，第二个是生理健康，再来一个是森林科学。这4个模组是组合成60个学分。它这还是一个笔试之类的吗？还是线上课程？线上课程要修的部分。对，那但是每一堂课完了以后，必须要有一个简单的线上的测试。当然，你分数要到达70分。你60分、70分的样子才能够过关，你才能够往下一个阶段走。那目前好像听说啦，这个有人是第一位非本科系拿到这个森林疗愈师的，就厉害安高呀哈。而且还是 Lucky 7的号码呀！是，我前面6位都是我们跟森林系有关系的科系的教授级的长辈，教授级。那因为我本身是财务出身的，所以是真的是非本科班出身的。所以拿到这个证照之后，也就是说，这个是可以。因为每个人的擅长领域其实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哈？所以要设计一个所谓的疗愈的一个课程的时候，它没有固定的 SOP 的课程嘛，对不对？没有。好，所以它是根据每个老师你自己想要怎么样去开这样子的课程。是，
那你的部分是？我的部分呢，因为我们森林疗愈就是五感体验，最重要的是五感体验，就是开启我们的视觉、听觉、嗅觉、味觉跟触觉。那我们这5个感官呢，会设计在你所有的五感活动的课程里面。只要到这个大自然里面，跟大自然融合，我们会稍作设计，然后让来参加的学员们来充分感觉到我们如何能够把自己的身心融到这个大自然里面，怎么样才能够把你焦虑的心情、紧张的气氛给缓和下来，得到你身心灵的沉淀的一些平静的心理。好，我们待会呢要来休息一下哈，我们要问一下我们的森林疗愈师呢，他的五感体验的课程呢，到底包含哪些哈？蛮特别的吧？有时候这个一定要走到森林里头才能够去上吗？还是说它有一些呢是线上或者是线下的一个课程是可以一起融合的？还是说经由每次的课程呢，就是一定要这五感要全部上完的？那我觉得这五感包含非常多待会再跟穗颖呢来聊一聊我真的是第一次听到的这个森林疗愈的课程哦。您所收听的是复兴广播电台两岸资讯网，收听频率台北 AM594千赫，台中 AM594千赫 ，FM 107.8兆赫，高雄 AM594千赫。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呢，邀请到的是森林疗愈师罗穗颖。那他呢有一个他还是宋博士啦，也是芳疗师啦，但是呢，他正确呢有一个漏漏等的，我都记不起来的。你们正确的职称是什么啊？其实就大家就记林业保育署森林疗愈师哦。好，大家记得哈，林业保育署。其实林业保育署还是简称，其实还有很长，林业及自然保育署。没有人会记得，好不好？好啦，问一下，你刚刚说那个五感有没有？好，你的五感分别跟大家讲一下你当时候的课程，因为我们是说这是随每个人的专长去设计的嘛。那你的五感的课程你是怎么设计的？其实这五感我们刚刚讲了嘛，我们的五感第一个就是视觉嘛，再来就是听觉，再来就是你的味觉。再来就触觉跟嗅觉这五个感官。那这5个感官呢，我们必须在森林里面，然后设计一些小活动，然后跟着大自然的环境一起融入来操作这些课程。通常一次这样子的是多长的时间？至少要2个小时才会把这五感体验给体验完。那通常每一次的森林疗愈的，比如说他参加会是当天吗？还是两天的课程？我现在的课程有3个小时的，也有2天1夜的。就是以不同的那个，应该是说不同的森林，它可以介绍的有限吧？还是说设计的有限？其实森林都适合操作这些五感体验。那每个老师的教案设计不一样。那我们这五感体验，像我的部分就分成4个大块。第一个是静心，我们在走入森林里以后，开始我们要把我们繁杂的心给静下来。都不能讲话吗？不是不能讲话，那我完蛋了。就是可以讲话，但是至少你把音量放低。那我好好的去欣赏你这个自然环境的周遭，然后你要把它静下心来。那静下心来呢，我有教大家就是深呼吸。其实呼吸这件事情呢，我们现在呼吸其实大部分都用胸式呼吸，要腹式呼吸。其实对，正确的应该是要腹式呼吸，尤其是在这个森林里面有这么好的空气，有芬多精，有负离子，有氧气，这些都是对我们人体有益的气体，这些就是要靠深呼吸，把它深深的吸到我们的身体里面，做一些肺部的深层的循环。你这个呼吸的这个部分是你比如说大家从集合点开始嘛，然后就先告诉他们大家说，可以呼吸的方式，还是就是让沿路就大家会走一段路啊，类似，还是说你就是在一个定点的时候，然后就要跟大家讲这个呼吸，然后你就可以顺便做这样子的练习呢？
这个静心的部分，深呼吸的部分，一定是要找一个比较大的广场，然后就是比较幅地比较大的。那如果在森林步道里面，因为除了其他游客要走之外，我的学员有十多位没有办法做这种，可能就是要找一个比较宽阔的地方。然后，因为我的深呼吸还会搭配身体伸展，会做一些简单的身体伸展。因为大家现在其实都被3C 手机给绑架，常常那个脖子呢就是这样低着看手机，然后全身上下动最多的就是这个食指。然后呢，我会请大家把手机先关掉，以后要进入森林之前，先做这些静心的动作，以后做完了深呼吸，做完了身体伸展了以后呢，再跟着我的脚步来进到森林里面去体验这些五感。那这些静心做完了以后，接下来就是察觉咯。我们要来察觉这个森林里面呢，来察觉这些有没有很奇特的现象，或者是你从来没有听过的鸟叫声，或甚至是溪流声音，甚至是风吹过树叶飘动的声音。千华姐，你有没有去观察我们森林里面有这么多的那个景象？我跟你讲，我很少到森林去，我匆匆地走入森林中，森林那一，我真的很少去森林。是第一个是我其实脚程并不是很好，我不算那种体力很好的人这样子。然后，所以我常常就是还有人会有一种错觉，就会觉得说啊，我没法抖啦，我你会给我行了，但是我没法抖，对。其实森林疗愈跟脚程没有关系。好，你看吧，这都是错觉吧？我就觉得要体力好的人才能够爬山，其他可以去森林之类的。森林疗愈就是森林疗愈师带领你来引领来陪伴你进入这个森林里面，做一些五感的释放体验。因为我们其实平常呼朋唤友进去森林里面，嘻嘻哈哈的走进去，大家都在聊天，根本就没有时间去看风吹过来树叶落下来的时候是什么样子，甚至远方传来鸟叫声，你根本就没听到，因为你就是听你旁边你的朋友在讲话而已。对，然后你也不会去仔细观察森林里面除了树之外还有什么东西。什么东西会动的？蛇。其实森林里还有一些很细微的等待你去观察。那这些呢都一定要静下心来。然后我都会要求大家把手机给关机，因为关机了以后你才能够真正的融入，要不然一个讯息进来，铃铃一下，你的思绪又被带走了。你知道我现在跟你讲话的同时，我其实就一直有一个森林的画面出现呢。我就在建构那个环境的画面出现这样子。对，然后这是察觉的部分，就是把这些活动带进去森林的体验活动里面，去察觉、去观察我们以前都没有注意到的森林的一些很奇妙的现象。那第三个就是连结咯。连结什么？连结就是我跟这片自然的连结。人跟自然的连结。那你人跟自然连结以后，把它转换成自己跟自己的连结。就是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跟树独处的部分，与树独处。请问建华姐，你多久没有摸到树？你要挑树吗？不用，你就是我们的森林里面有非常多棵树，对不对？我都会请学员们说，挑一棵自己喜欢的树，你喜欢的就好，不一定大棵。我跟你讲讲树的记忆有没有？我分享一棵树的记忆好了啦。路边一棵榕树下，我跟你讲，我小时候的那个房子，我们就是一个违章建筑的一个小木屋，旁边就是一棵大榕树，就刚好在我家旁边。然后呢，我现在在想的那个记忆点，就是我被我爸绑在那个树上打。对啊，你做错了什么事情？你会被修理吗？对。爸，对不起，虽然我爸已经上天堂了，可是你突然问我的那个连结，我没有觉得他就是一个风声雨声读书声的感觉，我就记得我被我爸绑在那个树上打的感觉。那我觉得你要回去森林跟树和解，你要把你这个原来的那个影像给抹去。我不是说我爸爸那种管教严厉，不是这样。你说做错什么事情？哎呦，小时候嘛，就是邻居去邻居家嘛。然后你知道我们有时大玩家酒啊，办家酒，然后玩到累了，反正就觉得可能全身脏兮兮的嘛，哈，
我不过就在他们家洗个澡而已嘛。可是你知道，父母就会觉得，我懂那种教育了，他会觉得是说，你一个女孩子家，你怎么会在人家家里头？好像不太礼貌。对，他会觉得是说，他有就是可能女孩子，他就觉得小孩子要注意爱惜自己的身体之类的啊。哈，我好像有一点点忘记是不是大家一起共洗，可是没有男生哦，没有男生哈，就是都几个大家很熟。我不晓得是不是供起来怎么样，这样子不行，你知道吗？那你们家教比较严格，我们家家教甚严这样子。然后呢，我就被绑在树上，就是被打，知道吗？到打完以后嘛，好，我觉得他就是警告你，意思就是说要提醒你，是说女生尤其是要特别注意这样子的，就是身体的这件事情这样子啊。你在长大回想，其实 OK， 这小时候就是一个记忆，就是我是被绑在树上的感觉。你说我对树有什么？我就是觉得我就是被我爸绑在树上打呀，他有什么样的连接？有啦，就是只有那片的回忆而已，好不好？对，很想失忆。平常没有特别想起，你突然跟我讲树的连结的时候，就是这样而已啊。那其他我就没有什么特别机会有跟树有什么的，我没有什么去拥抱那棵树。有些人他就觉得说，我可能要去拥抱那个树，或去找那个树洞什么。因为我刚刚有前面讲说，我承认我本来就很少在森林的去游走的部分。那你现在也不太可能会去，你顶多就是经过树的旁边，比如说大安森林公园去走走的时候，就是看看那棵树啊，类似像这样，就比较不会去跟他说什么拥抱啊，还有些人去听那个树的声音。是为什么要做跟树的连结？因为我觉得哈，每个人多多少少都有心事，然后也有一些过不去的门槛，或者是遇到一些什么样的挫折。我觉得跟树连结就是把你自己内心的这些负面的，就是有一些可能你想要去弥补了一些愧疚的部分，你可能可以跟这棵树说，因为你可能不好意思跟你的朋友，甚至你跟你的家人，你也不会说的事情，然后透过跟树的连结，你可以放开心胸了，去告诉他你内心里面的事情。不过我们家那棵树因为已经搬家了，所以那棵树早就因为被夷为平地了，因为它已经被拆迁了，所以我没办法跟他做和解，好不好？但是我觉得是有趣的啦，因为突然也让我联想到说，原来我其实曾经跟树有一段这样子的过去耶。对，那这些跟树的独处的话，就可以开启。我会邀请来的来宾，就是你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试着去触碰它。我们可以触碰，闭起眼睛去碰一下树的纹理，它长什么样子，甚至树上的一些青苔湿润的部分，你可以去感觉。我刚刚说了，把这些你心里的事情跟树倾吐了以后，你的压力可能就会因为这样子而减少。那你去碰触的时候呢，你可以去深刻的感觉到这棵树带给你的启发。我觉得这不是什么，我觉得这是它有魔力的地方。你曾经有一个学员的故事，对不对？对，非常深刻的故事。就是因为去碰触了这棵树，然后呢，他把他心里面内心他一直存在的遗憾给释放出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对他来讲是一个很好的转合点。他说他有跟我分享，如果不是因为这一次的生疗活动，他永远都放不下心里那一块大石，他一直压在他身上，他甚至为了这件事情睡不着，失眠因为他就是一直愧疚。他这是什么样的一个故事？他是一个护理师，对。那因为我在外面我都会讲这件事情。那护理师，我们前几年是不是有那个 COVID-19？ 对，新冠的时候，大家那时候很严重，每天电视都报道说今天多少人确诊，到处大家都很害怕，人心惶惶的。其实他们都在照顾病人，就是没有机会陪伴家人。对，他们就是因为忠于他们的工作岗位。那时候呢，他爸爸也刚好也是有罹患到这个新冠肺炎。那你身为一个护理师，在你父母亲需要你照顾的时候，结果你没有办法抽离身，然后去照顾父亲，那父亲也因为这样而离开了，所以这个造成他日后一个很大的愧疚，因为他觉得他没有尽到子女应尽的责任。我心里想说，如果是我也会，因为我最亲的
家人因为我，然后因为他得了这个病，身为又是一个护理师，我没有办法这样子就近照顾他，然后他就这样子离开了，有太多太多的遗憾在他的心里，他的心情我可以体会。我每次讲到这里，我都是心有非常非常的有感触，因为我也是很在意这种亲情的人。那就是因为这样子遗憾，所以他参加这一次的森林疗愈体验课程的时候，当他在碰触到这棵树，甚至在抱这棵树的时候，他跟这棵树在讲他心里面那个遗憾的时候，他其实是整个情绪是崩溃的，他整个这样子大哭宣泄，而且那个哭声是那种抽搐很大声，然后我们在场所有人都真的是吓到了。那因为他那时候哭我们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是后来到后面课程后面我们有做一个分享，整个课程的分享的时候他才讲出来的。对，他就是把他自己的他这个过往的愧疚点都放下了，然后跟我们分享他自己真实的故事。所以我觉得森林疗愈确实他能够把这个遗憾，他是这个护理师的遗憾，把他心里面的这个症结点给放下来，而且找到一个就是也许一个是宣泄的方向，或者是一个出口，对不对？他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对，要不然他就是一直在里面走不出来。我今天要不是因为访问你，然后呢，你再问我跟树的连结，我其实早就忘了那个我跟那棵大榕树的那个连结是被我爸绑在那边。可是我亲爱的老爸，虽然他在天上，我们没有，因为我们没有因为这件事情其实是不愉快的。其实甚至对我来讲，我其实都忘记了。有的时候其实因为你是在碰触到某一个话题的时候，才会有一些的画面会出现，对不对？哈，所以老爸你放心哈，我没有在记恨这件事情，我只是突然觉得很有趣，然后呢也让我就很想念我爸爸，因为那个时候的那种教育方式就是从小教我们真的要好好的爱惜身体，这样子千万不要随便跟人家一起洗澡。来，我们先休息一下呢，待会儿呢再跟大家呢来介绍我们今天的森林疗愈师，我们的罗思怡呢，她跟我们分享更多的森林疗愈的故事哦。您所收听的是复兴广播电台两岸资讯网，收听频率台北 AM594千赫，台中 AM594千赫 ，FM107.8兆赫，高雄 AM594千赫。我们今天在节目当中呢，邀请到的是这个 No.1 第一个非本科系拿到的森林疗愈师证照的罗穗仪老师。那森林疗愈呢，其实大家听到的时候说，请问我们究竟可以疗愈到什么啊？一般人他如果没有什么压力的人，他要去疗愈什么？其实我们所谓的森林疗愈，疗愈这两个字其实分为生理跟心理。好，那其实森林疗愈其实是以人的健康为出发点啊。其实我觉得森林疗愈应该是属于保健，就是森林保健这一块会比较大的成分在里面。我们当然是不希望说，像我们现在有很多焦虑、忧郁症，有没有失眠啊？都要靠吃药，对不对？我们不希望你能走入到这个阶段以后再来去森林里面。我们希望说，当你在不管是遇到生活压力、工作压力、人际关系，在你有这些压力的时候，你要试着去释放你现在的压力，不要让它累积，因为压力一累积以后就会生病，就会生病。那所以呢，我们希望大家或多或少都会有一些压力嘛，不管你有没有上班，或者是正在上班的人，那正在上班的人当然压力会更大。所以像我就是本身我在压力大的时候，我的宣泄的压力就是去森林。有些人宣泄压力他可能靠吃东西，或者是逛街买东西花钱。好，那我的压力就是用最自然的方式，也不用花钱，只要开个车，走几步路，走到森林里面呢，我就能够得到我的身心的释放压力的那个点。你到森林的时候啊，你是会去选择，就像走路是一种嘛，哈，有没有去会那种大叫？因为有时候大叫其实它也是一种释放，对不对？是，或者是大哭嘛，那你
你在当时候的时候，你还没有变成是疗愈师的时候，你是这样子怎么样释放压力？因为我个性比较拘谨，我没有在森林里面大哭，也没有大叫。因为没有哭，是因为我觉得上天对我其实还蛮好的。我从小一直到现在没有遇到什么很大的挫折。那当然生活困苦或者是有一些小小的挫折，那一定会有，但是我没有像那位护理师那样遇到人生这么大的一个转折点，所以我没有大哭也没有大叫。所以你是那种平静无波形的，静静的在森林里面释放我的压力。对，那请问一下，怎么样去？比如你作为一个疗愈师，就是说，怎么样去对于个人他有一个客制化，他想要疗愈的部分，还是说，其实这是一种，比如说，这是一个团体课？你是说，如果说要来参加森林疗愈课程吗？对。我们森林疗愈课程呢，其实不是像解说一样一次可以带30-40个人这么的多。我们一次的课程大概最多大概是20位，然后如果是能够控制在12到16位是最好的。因为你人数多了以后，难免大家会有一些声音，会不停的聊天讲话，这个都会影响到森林疗愈的这操作活动的过程。那我们尽量人数能够控制在12到16位。那如果说你是家庭啊，像我也有遇过2个家庭，加起来才7个人，这个也是一个全家大小去参加这个做成假日活动哦。因为他的小孩已经很大了，他是大概60几岁的父母亲，带了大概将近30岁的，就是好特别哦，那个家庭式的，对。他们就是想要体验森林疗愈这件事情，所以如果说你是想要个人的话，但是 one by one 我还是没带过啦。你以后可以考虑，有人他有 one by one 特殊需求的话，有些人的个性他会觉得是说，我可能觉得我有想要去解开，或者是我想要被治疗、被疗愈什么的部分，他就说，那我是特别去求助这样子，就是设一个专属他自己的课程啦。是，也许以后可能会有这样的发展。也许我那时候有想过，如果说是他生病，甚至他不良于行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样把他带入森林里面？而且你的课程是你说你会变化性，不是那种从一而终。你知道有些老师教久了哈，比如说我们自己2个都在学校嘛，类似这样，反正课程呢每学期都差不了多少。你会常常会变换，会，就像我这学期教的财务管理，甚至行销企划，我下学期再教，因为有新的学生，那行销企划这么活的东西，它在市场上一定有一些变化，那我会把最新的市场上的讯息给带进来，所以这个又跟前年又不一样，所以我会随着这个时事的变化来加进去。那财务的部分呢，因为财务的部分比较制式，你什么资产负债表、损益表、现金流量表，那这些都是很制式的，但是你要怎么样在这个制式的课程里面让学生能够接受上你的课是开心的，不是上你的课说老师你可不可以简单一点，我看到这个数字我就头晕了。所以我觉得就是要一直变化，因为你如果在台上一直教，结果台下没有人符合你应和你就会觉得教得很無助很无奈啊！我到底是在教什么？你会有负能量吗？会啊，我当然也会有啊。所以你只要每次呢到了森林里头，你就没有什么负能量了？还是你也会找那个树去拥抱它？会。你有认树吗？不会。哪一棵树比较好听话吗？不会，我觉得任何一棵树它都是和善的啊。但是就是你会每个不同的森林区，你都有一个专属于这个罗穗宇老师的这个拥抱树啊，拥抱着你，有没有？其实我觉得，任何一棵树都有它的特殊，就像我们人跟人相处，
我今天跟你比较投缘，我可能跟你多讲一句话，然后可能会多跟你分享我内心里面的事情。那我如果跟你这个人不投缘，我可能跟你讲个2-3句，我可能就不想讲不下去了。那你到森林里面看到那么多树，你看到这一棵觉得好像收不怎么样，你就会觉得那直觉就告诉你说，那还是有树缘的概念嘛，就是合不合你眼缘嘛。对，所以哪一棵树，你说你哪一棵树就是听你的秘密最多的，在哪个地区的树？我比较常去的是东眼山东眼山哈，某一棵树一定有听了你很多的秘密哦，而且还是不能说的秘密。我们东眼山有很多条秘境那我会选择比较没有人的地方，然后静静的靠着那棵树，然后去想想我遇到的问题，然后甚至我可能带了一个本子、一个册子，随便画一下，或是随便写一下，然后把我的困难点写下来，然后你自然而然就不知道，心里面就会有一个声音告诉你，其实你应该这样做会比较好。就是你自然而然就会从内心里，就是你的心里面就会浮现出其实你应该知道自己应该怎么做才会比较好。你就是要把自己的心给静下来了以后，你才会有这样的体悟。你在这个繁杂的过程中，工作里面，你心没有静下来，你是没有办法去想到这些事情的。所以心一定要先静下来，都会告诉你接下来应该要怎么做。那我的部分就是在森林里面，它可以给我一个很好的答案。这个跟你小时候的那个画面有重叠吗？还是你曾经有想过的那个画面？我小时候画面在森林里面就是玩啊、跳啊，然后就是快乐啊。小时候哪有什么烦恼啊？有饭吃就好啦。而且你小时候有想过说有一天你会跟森林为伍吗？小时候当然没想过啊，但是长大以后，然后有所选择的时候，那你就会想要回到你心里面最踏实、你觉得你最舒服的那个区块。你就会自然而然就会往到那个地方去。所以森林对你来讲是什么？森林来讲，对我来讲是回到家的感觉，就是好特别的形容，就是温暖、踏实、安静、沉稳，不再害怕。我觉得森林它对我来讲就是一个依靠，就是在我无助的时候。对，我觉得他的形容很特别，就是说一般人家对于森林可能它就是一个旅游观光打卡景点的地方，就你居然用家来形容。我觉得每一个人看法不一样啦，出发点也不一样。那因为我自己本身是森林疗愈师，我对森林的连结是很深很深的，所以我会有这样的想法，跟这样的注解。你的孩子也会到森林去做疗愈吗？你的家人孩子？谈不上疗愈，但是像我儿子。他也会到森林里面去。他还有跟某棵树讲说：“树啊，拜托救救我妈吧！”没有，我儿子其实我在走森林疗愈这一块，他还建议我去做 Podcast 的节目呢。他觉得我这个森林疗愈要推广的时候，这个因为是一个新兴的 Podcast 是一个新兴的行业，他觉得我可以去往这方面去发展，可以把更多森林疗愈的好处来带给社会大众，这是也是推广的一个项目。我跟你讲，搞不好你儿子呢有跟那个某个树有许愿过，许愿树说：“树啊树啊。”让我妈开个 podcast 的节目吧，因为我觉得也不错啦。这个 podcast 节目对我来讲，我可以把自己森林疗愈推广的经验跟大家分享，然后呢，森林疗愈的好处也可以跟听众朋友分享。我觉得这个也蛮值得去做的。我跟你说，我非常期待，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呢，我有另外一个节目呢，就叫做播客驾到，有专门介绍各类型主题的节目，所以你有可能来上我第2次，如果你节目开成之后，然后要经营一段时间之后，我们就专门来谈谈为什么要开这个节目。我们就有机会见第2次面。是我必须要走过这一段心路里程以后，我才会讲到更多，对不对？好，最后呢，对于如果有心想要尝试的
人他想要透过森林疗愈的话，他可以怎么找，或者是他可以怎么做，或者是他一定要透过这样子的，比如说林业署他们这样子的课程吗？还是说有的时候其实呢是你自己也可以做得到嘛？你就是因为有的时候我觉得目标性没有这么的大，我只是可能说，就按照我到了一个森林，我也许就可以释放了。你觉得呢？我觉得分2个部分啦。第一个是你想考证照的话，那考证照当然你要所付出嘛，你的线上课程你需要花时间去研读去考试，然后呢接下来30个学分是户外课，15个学分户外课程，15个学分是带队实习的课程，那这些呢也都要经历过一段的经历，你才能够拿到这个证照。那拿到证照以后，你就是一个名副其实的森林疗愈师，你就可以设计课程，然后你就可以把人带到森林里面去做森林疗愈的活动体验。那如果说你今天不想要拿这个证照，你是纯粹想要体验这个森林疗愈的话，我觉得你不妨就是把你逛街的时间甚至在追剧的时间拨一点出来，然后呢找一天天气好的时候，然后不管你是开车骑车，然后到附近的森林游乐区去体验一下，真正的去踏入森林里面，融入这个自然环境里面，然后自己去深刻的去感受，亲自去感受这个森林的疗愈力。我觉得就是踏出去就对了，就是自己去体验一下，是不是像我所讲的这个样子？就是那一首歌，我匆匆地走入森林中，森林它一丛丛。好，去感受一下老师讲的静心、觉察跟连结，对不对？对。好，你就可以呢。我呼吸，我感觉，我存在。节目最后呢，送上的这一首歌曲，也谢谢的森林疗愈师罗思雅跟大家的分享。期待呢，他下次呢在上我节目的时候，应该是播客驾到了。谢谢倩华姐，谢谢。